家和万事兴，对不对？人和，对不对？比较容易昌盛的，是不是？你走到哪里都顺风顺水，好，那要怎么人和？你先尊重你自己，尊重别人，比较容易。所以刚刚不是一开始唱歌吗？唱感激，感激有没有？唱珍惜有没有？嗯，你不珍惜，你不感激，搞什么东西？是不是？你怎么样会顺呢？对不对？走到哪里人家都绊你一下，这听见没有？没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不管啊，不管人种哦，还是地区哦，还是怎么样，就大家互相帮才是美，对吧？你看，就像坐高铁、坐公车一样，是不是？一上去啊，大家都好像那个都不知道是发什么疯，只要看到谁，谁都不让谁。你说这什么社会？这个画面多难看，针锋相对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大家哎很有礼貌的，你让我让你，是不是？有像不像？也稍微像一点。所以我不是说嘛，美国别的我还没看到，这个他最会，对吧？早上看到你，How are you？哈哈对不对？How are you？就是今天不爽啦。How are you？他说他听到他说哦、oh，I'm sorry，sorry 完就没了，对不对？赶快闪。但他的气氛创造还不错啊。How are you？耗了半天是不是？你说他假嘛？至少人家还这样子一下吧，是不是？人和人之间难道不用这样子亲切的问候吗？当然要。但我们为什么会有原动力要去亲切的问候？你没有珍惜，没有感激，你会想问候人家才怪，对不对？但你今天珍惜你所拥有的，感激你所拥有的，刹那间那感恩之心一提起，爱的能量就有。爱能量一有，你就真的不自觉的想要去关怀别人，问候别人。其实就是这么回事。这世界多快，就这么快。但你说大家要针锋相对，快不快？也很快。挑拨离间一下，大家都针锋相对。是不是啊？然后你看我看你，大家看得不顺眼，没完没了，祸延子孙，就是这样。啊，这一代的遗憾，这一代的过错，也到下一代的恩怨情仇，那这是怎么看哦？是不是？所以咯，大环境改变不了，先改变自己，是不是？心中有爱，心中，来，我问你啊，心中有爱举手。我问你啊。你都说你心中有爱啊，那你心中有爱要一直流露出来啊，洋溢出来。我跟你讲，这东西骗不了人，这东西真骗不了人。你没有那个能量流洋溢出来，你真的你看到人，你想说导致说心中有爱，导致他跟人家讲，然后你看到人家刹那间那个要决定的有没有？嗯，要有爱，嗯，你看到人家走过来，炸了。是不是？人家看你就没那诚意，看人家看人，他也那样爱回不回的，等一下你就没原动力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哟，我还跟你打招呼呢，哼，我什么身份？你是谁呀、啊？是不是？这世界就可怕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咯，我们同学跟同学之间互相练习，是不是？走在那个走廊有没有？那个11楼那个走廊有没有？走过来走过去，有没有互相打招呼啊？对不对？那隔壁交易所过去上厕所，你也不管他，跟他打招呼，他觉得今天真的是签哪一只就涨了，是不是？嗯，他说来这边买股票真不错，每次一看到人家一微笑就涨了，是不是？嗯，这就是我天元啊精神，让人家看舒服，是不是？哎，我跟你讲就是这样子，你也欢喜，你也舒服，他也欢喜，他也舒服。聚集，聚集，聚集，你就顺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欢喜，就舒服。哎，奇怪嘞，这真叫借假修真，你也不知道为什么。